演唱会的时候，这个发型，可能不是这个发型，颜色也不是这个颜色，他们都说是像欧豪，像吗？像。胖了的欧豪是吧？我瘦了可不一定像欧豪，欧豪可能也不想像我。行吧，凑合。来，我们来下一首吧。哦，对，我们还有这个每一场啊都有一个小环节，读观众的评论，我们看看，因为都是好评嘛。接脸开大。过。过。